在这个海鲜满地爬、野味到处跑的小村庄里，村民们却饿得每天吃土，只因为大家只知道靠天吃饭，完全不懂得养殖和打猎，甚至还觉得所有的海鲜都有毒。直到我穿越来到这个平行世界，带来天翻地覆的改变。苏武几乎是将南海城翻了个底朝天，但是丝毫没有一点线索。难道他们已经出了南海城？南海岛不仅面积大，而且城外大部分地区几乎都还处于未开发的无人区。要是真的被贼人跑出城区，那简直就是大海捞针。接连2天，城里城外都没有线索，但是城里的百姓却有了些许怨言。大人，不能再封城了，不然南海好不容易经营起来的口碑就全毁了。奔波尔知道现在的苏武非常生气，但是作为南海城的主管，他此时也只能以大局为重。苏武先是怒视了奔波尔，随后眼神开始软下来，无奈地叹了口气，开口道：“开城门，但是对于进出人员要严格检查。”是。奔波尔很庆幸苏武这个时候还能保持理智。奔波尔离开后，苏武整个人如同泄气的皮球一样瘫坐在地上，已经2天了，没有任何线索和消息。苏武现在不敢想象他们会遭遇什么折磨。大人，大人，有消息了！就在苏武一筹莫展的时候，侍卫拿着一封信跑了过来，有武天基和金希儿的消息了。大人，有人在门口放了一封信。苏武一把将信件夺了过来，将其打开。若想你的女人安全，速来东郊树林。很显然，这个封信是那贼人所写。虽然知道是陷阱，但是苏武也是没有别的办法，立刻起身出发。东郊树林是一片还没开发的森林，在南海没有开发过的地方几乎不会有人来，毕竟南海的野外危险程度可不是内陆可比的。很显然，对方将苏武约到那里是没有安什么好心，速去叫林娘子和牛二来。是。虽然对方说了让他一个人去东郊森林，但是苏武怎么会那么傻？大人，那贼子来信了。来的路上，牛二和林娘子从侍卫那里知道了贼人来信的事情，所以也是急匆匆的就赶了过来，让我一个人去东郊树林。不可，定是贼人的奸计，大人切不可以身犯险。苏武话还没说完，林娘子就坚决反对。我当然知道这是陷阱，但这是唯一的机会，我不能置武天基和金希儿2人于危险不顾。大人，林娘子和牛二都还想再劝说一下，但是又被苏武打断。放心，我也没那么傻，让一个人就一个人。你们带上鸽子精锐，在暗中埋伏，听我命令行事，切记。是。事已至此，2人也不再反对，只能听苏武的安排。苏武一人一骑出现在了东郊树林，因为怕行动不便，已经脱去了铠甲，不过里面已经穿上了金丝软甲。不得不说，这东西虽然贵是贵了点，但效果是正好，普通刀剑还真就伤不到。不过要是碰上真正的高手，这金丝软甲也只不过能增加点防御力，并非不能造成死伤。不过苏武也不是没有准备，他还将特意打造的短管火枪带在了身上，这是他特意让黄老三给他打造的，虽然也是只能单发，不过也算是一个保障。总共2支，全都藏在腰间，袖口的连发手弩也是早已准备好了。林子很大，苏武进去后也是瞎转悠了很久，好在他知道牛二和林娘子就在附近隐秘行踪，算是给自己壮了壮胆。站住！突然，对面空无一人，却传来人声：“我来了，让我看看那2个女人。”苏武知道对方就在那里，不过现在他最关心的还是2个女人的情况。一个人影在对面一棵大树身后现身，手上还牵着一根绳子，绳子的另一头赫然就是武天基和金希儿。看其装束打扮，虽然脏了些，但好像并没有受到什么伤害。你放心，我对他们可是以礼相待。似乎是看出了苏武的担忧，神秘人也是坦然说道：“听到女人安全，苏武这才有功夫打量对面男人，正是牛二说的那个断臂人。此人身穿素衣，脸上戴着一个面巾，不过对方的声音，苏武总觉得有些耳熟。你先放了他们，我知道你是冲我来的。哈哈，怎么心疼你女人了？他们不是我女人，你可别乱说，毁了人家姑娘清白。你少狡辩，你的伶牙俐齿我可是领教过。”断臂人的情绪看上去有些癫狂，说到苏武的时候，突然变得有些暴怒。咱们是不是认识？苏武现在迫切的想知道对方到底是谁。虽然对方给他一种非常熟悉的感觉，但是嘶哑的嗓音却让他始终想不起来对方到底是谁。对方没有回答苏武，反而将武天基和金希儿放了。2女见断臂人松了手中的绳子，立刻朝着苏武跑来。苏武急忙将2人被绑住的双手解开，2女直接一左一右将苏武紧紧抱住。可能是因为恐惧，让他俩忍不住在苏武怀中哭泣起来。别哭，有我在，你们没事了。呵呵，还说不是你的女人，那你怎么会明知道是陷阱还来？你不信就算了，我懒得和你多费口舌。嘘！苏武赶紧按照之前和牛二林娘子约定好的吹响口哨。断臂人见到苏武的异动，也没有丝毫慌张之色，反而是苏武在片刻之后脸色有些不对。嘘！再次吹响口哨，但是四周依旧没有反应。苏武，别费劲了，你带来的那些人早就被我引到其他地方去了，你怎么知道我带人来了？这些苏武是真的有些慌了。牛二和林娘子可是自己的底牌，没想到对方已经先下手为强，给引开了。我多了解你啊，老朋友，你这么惜命的人，怎么会孤身犯险？哈哈，你到底是谁？苏武现在心里也慌了，如果是他一个人还有可能逃跑，但是现在还带着2个女人。老朋友，你居然不记得我了，我很难过啊。是你。断臂人慢慢取下脸上的面巾，当苏武看清楚对方的长相时，直接震惊的说不出话来。是你，侯正豪，你还没死。苏武看着眼前的侯正豪，不仅断了一只手臂，脸上还有几道长长的抓痕，看上去像是某种野兽造成的。老朋友，我专程保住性命回来看你，你就这么盼着我死？你不是被那个女野人？嘿嘿，我杀了她，亲手将她宰了，还把她族人全都杀了。侯正豪杀了人家全族，却轻描淡写的，仿佛在说一件无关紧要的事情。其实苏武想说，侯正豪当时根本就打不过那女野人，更别提还灭人家全族了。这里面一定有一些不为人知的秘密，别乱猜了。和你想的一样，我确实打不过他，所以我委曲求全，假意屈服于他，最后找机会趁他熟睡的时候
亲手宰了他，然后再将族人挨个杀光。一日夫妻百日恩，你怎么下得去手？听到女野人是在睡梦中被杀的，苏武脑中不由得联想到了很多，然后打了一个哆嗦。而苏武的话就像是什么毒药一样，让侯正豪浑身难受，不停搓着自己身体，仿佛有什么脏东西。都是你的错，要不是你，我也不会受那女野人的折磨，这是我一生的耻辱，所以你是回来找我报仇的。苏武现在改变了策略，跑是跑不掉了，所以只能拖延时间，希望迷路的牛二和林娘子能尽快找到自己。不，我是来找你带路的，你还在做成仙的白日梦。没想到侯正豪都这个模样了，还想着那虚无缥缈的成仙之路，看来这个人已经没救了。放屁，什么白日梦，凡夫俗子乱说，你是去过白玉京的人，你也想骗我？你说的昆仑仙境我已经出窥门径了，那里果然和你说的一样，没有白天黑色之分，天空有绿色光芒，不会飞的鸟，白色的神兽。你既然已经找到了，为什么又回来？废话，没有你，我翻遍了昆仑也始终找不到入口，我猜那里一定是被仙人施了法，普通人根本不得其入口。侯正豪的话让一旁的武天机和金希儿也是听得一头雾水，什么神仙白玉京，原来苏武去过仙界，怪不得他脑子里总是有这些奇奇怪怪的东西。武天机小声嘀咕，却也被金希儿听得真切，后者更是震惊的一脸崇拜地看向苏武，你就不恨我？不恨，我知道成仙之路多曲折，说不定这就是老天给我的考验，可是你现在这副模样是不是太不值得了？有什么不值得？和成仙相比，这算得了什么？你已经彻底没救了。侯正豪执念太深了，苏武也是第一次遇到这么执着的人，拖了这么久时间，也不知道牛二和林娘子找到自己没有。好了，别说废话了，你的女人我已经放了，你就再随我走一趟吧。到了地方，我依旧承诺会放了你。你别说，虽然苏武数次想置侯正豪于死地，但是侯正豪到现在也没想过要害他，人还怪好，搞得苏武都不知道该怎么评价这个人了。一想到这，苏武忍不住想再劝劝对方，真的没有白玉京，你不要执迷不悟了。苏武，你不要敬酒不吃吃罚酒，你今天去也得去，不去也得去。侯正豪已经彻底没有耐心了，从一开始他就知道苏武是在拖延时间，但是他还是试图说服对方，心甘情愿和自己走，这样路上就省下很多麻烦。但是看来不动粗是不行了，侯正豪快步上前，欲伸手抓住苏武。苏武见状，只能赶紧将两女护在身后，然后悄悄抬手，朝着侯正豪发射袖珍弩箭，咻咻。两支暗箭被侯正豪一个侧身轻松躲过，我就知道你手段多，早就防着你呢。侯正豪是从战场上摸爬滚打上来的，和苏武接触这几次，早就摸清了苏武的性格，也已有所防备。羞羞，侯正豪话音刚落，又是两箭，没完了是吧？虽然这暗箭侯正豪已经有所防备，根本伤不了自己，但是架不住凡人啊！已经被磨光了耐心的侯正豪，直接一个擒拿手，苏武的三脚猫功夫在侯正豪手下最多走几招就被制服。不过好在苏武也清楚自己和对方的差距，并没有选择硬抗，而是不停游走躲闪。大哥莫慌，牛二来也！眼看着苏武就要落败，好在牛二及时赶到。苏武从来没觉得牛二的声音如此美妙，犹如天籁之音。大人靠后，贼人我们来对付。紧接着林娘子也赶到了，这下苏武悬着的心总算是放下了。牛二一人自然不是侯正豪的对手，但是加上林娘子，双方可以说势均力敌，2打1算什么好汉？侯正豪似乎也有些着急了，不过他的激将法丝毫不起作用，甚至林娘子还回对了他2句：看不见我是你姑奶奶吗？你才是汉，你全家都是汉子。果然是苏武的手下，和他一样伶牙俐齿。侯正豪知道今天行动已经彻底失败了，便开始有意无意的找退路，准备溜走。他突然假装朝着苏武方向而去，大家都以为他要对苏武下手，赶紧将苏武护在中间。谁知刚摆好阵型，就见侯正豪突然转身就跑了。这突如其来的变化让所有人都愣在原地，不能让他跑了！苏武一声大吼，将众人唤醒。侯正豪现在就像一个极端的宗教分子，太危险了。虽然他不曾对苏武下死手，但是已经威胁到苏武身边的人了，所以苏武断然不能留他。说话间，侯正豪已经逃出了众人的伏击圈，凭他的功夫想逃，这些人肯定是追不上了。侯正豪瞥了一眼身后，嘴角不屑地笑了笑，这次还是大意了。苏武下次可没这么容易了。话音刚落，就听身后传来一阵砰响，侯正豪飞奔的身躯直接重重地掉落在地上，背后一个花生大小的洞口正在呼呼往外冒着鲜红的血。大人，时代变了。苏武在后面举着枪，看着已经倒地的侯正豪，装逼了一句：大哥，你没事吧？你看我像有事的人吗？即便后背已经发凉，苏武依旧强撑着，在牛二和林娘子的护送下，终于回到城主府。武天机和金希儿的平安归来，也让家中锦女喜极而泣。没事就好，没事就好，已经准备好了洗澡水，你们都赶紧去洗洗。特意放了柚子皮，去晦气。洗完出来就可以吃饭了，吃晚饭，好好休息睡一觉。李白薇、杨春、柳红豆一人一句，早就安排好了。武天机和金希儿已经很疲惫了，但是已经污泥满身好几天，只能强撑，跟着丫鬟们去洗去身上的尘埃。夫君，你也快去洗洗啊！浴室里，苏武在丫鬟的服侍下褪去了身上衣物，和电视里一样，一个大大的木质浴桶，里面居然还撒上了一些花瓣。不过苏武早已习惯了，当初刚遇到这种事的时候还很抗拒，说什么大男人撒什么花瓣，但是后来才明白，这个没有沐浴露的时代，花瓣虽然不能代替，但是好歹能在心理上起到一点作用。就在苏武坐在浴桶里
闭目养神的时候，突然听到隔壁传来女人嬉戏的声音，仔细一听，正是武天机和金希儿。苏武才想起，隔壁好像就是家里的大浴室，当时苏武亲自设计的，参考后世的澡堂子，可比自己这个木桶宽敞多了。武天机和金希儿在隔壁，看来是这样的了。不知道为什么，苏武脑子里突然浮现出两女在浴池里若隐若现的动体，在想起半天的时候，两人紧紧抱住自己，明显能感受到胸前的伟大。只不过当时的情况分散了苏武的注意力，但是现在想起来，苏武立刻像是充血一般。呵呵，吴姐姐，没想到你居然这么……金希儿的声音，后面声音突然小了，苏武竖起耳朵，也没听到后面说的什么。不过作为过来人，苏武自然能想到是什么。随后便传来两人戏水的声音，这可把苏武整个欲火焚身。夫君，我能进来吗？李白薇的声音恰好在门外响起，这个时候简直是羊入虎口。苏武直接起身，打开门后，一把将李白薇拉进房去，然后就听见屋里传来啊的声音。半个时辰后，其他人已经在饭桌上等候多时了。苏武和李白薇入席的时候，武天机和金希儿满脸通红。姨武姐姐，希儿妹妹，你们脸怎么这么红？是生病了吗？李白薇还一脸关心地问候他们，且不知他俩脸红，还不是刚才苏武和李白薇在隔壁使坏。没事没事，就是刚洗完澡，有些热。对，是的。金希儿也赶紧顺着武天机的话接道，没生病就好。绑架的事情刚处理完没2天，苏武就收到京师的来信。当苏武看完后，长叹一口气：“夫君怎么了？朝廷又给了难题。”李白薇看着夫君一脸为难，有些心疼。下个月中秋，宫里让剧院去京师演出，可是吴姐姐刚恢复，这舟车劳动，身体能吃得消吗？苏武倒不担心身体吃不吃得消，他担心的是剧院这些人，大部分都是从京师出来的，大家对于那个地方好像并没有什么好印象，这突然又让回去，怕这些人又有了情绪。武天机的回归，剧院也开始正常营业，绑架的话题倒是热议的几天，不过随着时间的流逝，慢慢就被冲淡了。可能也正是因为这次的绑架事件，武天机和金希儿两人的关系变得亲密无间。现在只要是武天机有演出，金希儿必然捧场。武姑娘也真是够拼的，也不说休息几天。武天机此刻正在台上演出，苏武有些不理解。吴姐姐说，已经有几天没演出了，观众肯定都等着急了。金希儿和武天机已经是无话不谈的好闺蜜了，所以金希儿知道武天机的想法。果然，成为偶像之后，很多时间都是身不由己啊。可以说，武天机现在已经算是南海的名片了。你可以不知道南海的主持人是苏武，但是你不能不知道南海的武天机。消失了几天的武天机再次复出表演，观众的反应更加热烈。演员们在台上谢幕，台下的观众们掌声雷动。观众散去，金希儿和苏武两人则是来到后台，大家辛苦了，买了些下午茶，大家来吃啊。苏武偶尔回来剧院看看，来的时候也从来不空手，都会顺便买点吃的。哇，烤乳鸽，我最喜欢这家的了，皮脆汁多，极品。苏武买的乳鸽得到大家一致好评，每次都让你破费了，大家高兴就好。就是他这么有钱，吴姐姐不必为他担心。金希儿现在都还对苏武有一点怀恨在心，毕竟李天成将他送到南海之后，苏武就刻意疏远自己。写石头记的时候，那破结局也让金希儿伤心了好几天。从那时候开始，金希儿就暗中恨上了苏武，直到绑架事件，苏武救了他以后，关系才有所缓解。你找我有事？武天机这话自然是问苏武的，因为金希儿几乎天天来，只有苏武无事不登三宝殿。哈哈，还真有点事要麻烦你。凭武天机对苏武的了解，苏武越是客气，说明事情可能也麻烦。你先说来听听。宫里来信，邀请你们去宫里演出几场。什么？苏武说的倒是客气，但是皇宫里的命令，谁敢不从呢？武天机其实对于去宫里演出，并没有什么抵触心理，只不过他没想到自己出演的新版《娘子传奇》已经都传到宫里去了。下个月中秋，宫里要举办皇族晚宴，希望你能去助兴。行，根本就不容反对，所以武天机直接满口答应了。苏武也是暗自松了一口气。苏武本来还以为要费一番口舌，没想到这么简单就办妥了。说起就要到中秋了，这个时代的中秋好像并没有吃月饼的习惯，只是单纯的合家团圆。夫君，你又做什么好玩的东西了？苏武那个一个木匣子从外面回来，李白薇以为又做了什么好玩意儿，做了些月饼模具。月饼模具是什么？这个时代还没有月饼，李白薇自然不知道月饼模具是什么东西，一种吃食，专门中秋节吃的东西。好吃吗？听到是吃的，不仅是李白薇来了精神，杨春和红豆也来了兴趣。我觉得还行吧，主要是吃个气氛。苏武并不喜欢吃月饼，以前都是纯粹因为中秋氛围的原因吃上1-2个，所以苏武打算这次自己做，而且一定要做好吃的月饼，不想钱是那种只是用来应付节日的东西。苏大哥，我们能一起做吗？杨春最喜欢下厨了，只要苏武有新的菜式，每次都会缠着苏武直到学会为止。当然可以了。李白薇和红豆闻言也加入了进来。月饼又称月团、丰收饼、团圆饼等，是汉人的中秋时节食物之一，最早是祭祀所用，后来慢慢演变成了中秋时节食物之一。苏武对于前世花样百出的各类月饼并不感兴趣，稍微能吃一点的只有最传统的豆沙或者芝麻馅。虽然苏武只喜欢吃豆沙和芝麻的月饼，但是他也准备了很多其他的料。这些料哪个好吃呢？这个看个人吧，咱们都包一些，大家可以都尝尝。当月饼从模具里面一个一个被翻出来，这精致的造型立刻就引起了几女的好奇和兴趣。好漂亮啊，真是精致，都舍不得吃了。这个时代的糕点翻来覆去就那么几样，绿豆糕这高那高的，造型基本上也是四四方方，口感就更不说了。所以当第一炉月饼烤出来之后，大家各自尝了一个，都纷纷叫好。我这个是豆沙的，好好吃。我这个芝麻的真香，你尝尝。我这个是5仁的，味道很多变啊。
苏武也尝了一个，不知道是太久没吃的原因，还是这个世界的材料都没有科技与狠活，居然还觉得还不错，好吃，真好吃，咱们多做些，给大家都送点。行啊，南海的所有骨干、武天基、金希儿等都收到了苏武送来的月饼，大家起初只以为是普通糕点，结果当吃了一个之后，都和李白薇他们表情一样，纷纷表示从来没吃过这么美味的糕点。加上这段时间又临近中秋佳节，礼尚往来，人情世故走动也多，月饼的名声就慢慢传了出去。大人，距离中秋还有些时日，咱们何不开个月饼工坊，既能给南海提供一些就业机会，又能赚钱。奔波儿稍微有点风吹草动，就闻声而来了。月饼他也收到了，如此美味的糕点，让他第一时间就想到了开工坊。好主意，虽然月饼的世界性很强，但那是前世，这个时代还没有养成非要中秋吃月饼的习惯，糕点品种不多，完全可以当做日常糕点消费。奔波儿的建议，苏武倒是非常认可，也表示了赞同。而且大龙百姓以前是因为饭都吃不饱，所以糕点对于普通人家来说简直就是奢侈品。但是现在不一样了，大龙已经基本解决了温饱，温饱之后，大家就会提高生活品质的要求，糕点这类东西也不再是不敢想的奢侈品，普通百姓偶尔买上一点解解馋，轰轰家里小孩，稍微家庭条件好一些的人家，家中常备用来待客都是不错的选择。大人，你还会不会一些别的一些糕点，品种多一点，销量也会高一些？奔波儿不止一次敢和苏武提要求，不过他每次找苏武提的要求都是为了南海城，所以苏武也基本都会尽量满足奔波儿提的需求。这你放心，吃是我拿手。苏武虽然很多东西没做过，但是架不住以前读书的时候没钱，爱瞎看啊，什么美食书籍都有教，当时纯粹是画饼充饥。苏武接下来的几天都在府里和杨春黏在一起，别想多了，大家只是一起研究一下各式糕点而已。苏武有理论知识，杨春有动手能力，两人配合之下，你不别说，还真弄出来几样。这沙琪玛有些甜，沙琪玛的口感对于杨春来说非常新奇，只不过甜度似乎有些过量了，甜些好，甜才好吃。不过苏武却觉得刚合适，这就是典型的众口难调。不过相信小孩子肯定会很喜欢。奔波儿不仅是开了一家糕点工坊，还在最繁华的地段开了一间店铺，里面全是苏武弄出来的新式糕点。今天是糕点店开业的日子，苏武亲自来站台，为的就是希望糕点店能一炮而红。兰桂坊这名字不错，奔波儿看着苏武亲自取的名字，脸都笑成一朵花了。敲锣打鼓是必不可少的，一阵热闹之后，来捧场的人自然要进去买点东西。既然是卖糕点的，试吃这个环节肯定不能好。这种新奇的方式让大家眼前一亮，确实也是大家都没见过的吃食，你不让人尝尝，大家怎么知道好吃不好吃呢？本就是新式的糕点，再加上可以试吃，兰桂坊的糕点立刻被哄抢一空。老板怎么什么都没有了？老板，赶紧的，一样给我包上一些，我才刚试吃了，怎么转身就没了？一些手慢的客人转过身，就看见货架上早已空空如也，立刻开始叫嚣：诸位，诸位，稍安勿躁，我马上就去派人取货。大家稍等片刻，兰桂坊的管事立刻派人到工坊去拿货。好在工坊也不远，就是不知道工坊的货够不够今天卖的。苏武和奔波儿虽然预料到了兰桂坊的生意可能还不错，但是没想到会这么好，居然刚开门就被抢购一空，铺子外面还有很多客人都还没进来。兰桂坊的开业，相信这个中秋，整个南海都会沉浸在甜蜜中。苏武已经和剧院的人踏上了前往京师的船上，一路顺行，到达京师，以武天基为首的剧院人纷纷感叹：阔别依旧的京师，依旧繁华，下面好多人啊！京师码头上围了很多人，本来大家也多想，但是居然有人拉起了几道横幅，欢迎南海剧院全体演员，欢迎名角白娘子武天基。呵呵，遇到真爱粉了。苏武一看就明白了，原来是遇到粉丝接机，没想到这个时代也会有这种情况，也没想到武天基居然已经火到这种程度。什么真爱粉不重要，他们好像是来接你的。果然一下船，这些热情的粉丝就围了上来，情况远超预想，甚至还惊动了码头的护卫，让让，都让让！因为有苏武在，剧院又是收到皇宫的邀请，这些侍卫自然就担当起了安保工作，安排人一路送到了下榻之地。苏武直接将剧院的人带到自己在京师的府里。武天基略微推迟说道：其实我们住客栈就好，在京师这段时间就先暂时住我家吧，现在这种情况外面也不方便。来之前苏武也没刻意想过住哪里，不过在看到码头那场景后，便直接将人都带了回来，毕竟自己家要安全很多。这边苏武刚准备休息一下，家里丫鬟就来了：大人，九公主来了。吸血，消息这么灵通吗？苏武以为李吸血是专门来找自己的，谁知道李吸血见面第一句话就给苏武整不自信了。白娘子呢？李吸血在东张西望的，再看自己心里的白娘子到底长什么样子。你不是找我的，找你，我是来找白娘子的，在哪呢？新白娘子传奇虽然只在南海剧院演出，但是很多内地游客是慕名都南海去看过了，名声早就传回内地，再加上奇画本的畅销，所以白娘子在内地才会这么火。只不过火爆的程度超出了所有人的想象，他们应该在后院练习，快带我去见见他，快吗？快吗？李吸血拿出了自己的撒娇大法，便是苏武也只能乖乖听话，带着李吸血来到后院。正在排练的众人看到苏武出现，身边还带着一个小姑娘，都停下了手中的动作，给大家介绍一下，这位是九公主，原来是公主殿下。大家纷纷行礼，李吸血一边让大家免礼，一边直接来到武天基面前：你就是白娘子吧？民女武天基，确实是白娘子的扮演者。太好了，原来你真是白娘子，我就说我不会认错的。太好了，我见到活的白娘子了。苏武听得脑袋直冒汗，什么叫活的白娘子？公主过奖了，都是苏大人教的好。武天基常年在京师处理人际关系，自然是游刃有余，身份有别。为了尽量避免后面的麻烦，就把将功劳全推到苏武身上。什么？苏武教的？苏武会教人演戏？这下轮到李吸血惊讶了。
他一直以为苏武是个武夫，也有文采，但是万万没想到，对方居然还会教人演戏。苏武，你也教教我呗，我也想演白娘子。你不行。苏武想都没想，就直接拒绝了。李希雪立马就气鼓鼓地质问道：为什么？你不合适。每个角色都有其本身的性格和外形条件，白娘子是个千年蛇妖，你一个小丫头片子，你觉得你能演出那种感觉？那我能演什么？苏武就是单纯的嫌麻烦，谁知道李希雪会打破砂锅问到底。苏武其实心里想说，你什么都不适合，但是很明显，这个答案会把李希雪惹毛。郭碧莲吧，对，郭碧莲适合你，和你年龄也差不多。什么？我不要演郭碧莲，我不喜欢她。郭碧莲，白娘子儿子许世林的老婆。说实话，当初苏武在看白娘子的时候，可能是因为媚娘的原因，他也不喜欢这个原配郭碧莲，那就没办法了。你太年轻了，只有郭碧莲年龄和你相符。苏武太佩服自己了，这个理由正当又合理。李希雪还没办法反驳，那我不演了。李希雪就在那看他们彩排，看得津津有味。苏武刚好也落个清闲，好好休息了一下午，都快晚上了，李希雪都还不愿意离开。苏武这才又找到他劝说了好久，才肯回宫。未嫁公主在一个臣子家待到天黑，这传出去肯定会给苏武惹来不少麻烦。小祖宗总算是走了，将李希雪送走后，长叹了一口气：“你和九公主关系很好。”一旁的武天机突然冷不丁地问了一句：“是啊。”苏武也没多想，就如实回答了。只不过在人听到苏武的回答后，武天机似乎若有所思。对了，中秋节还有几天，你们也别太累了，该休息就休息，劳逸结合才好。中午看着剧院的人下船后，就简单休息了一会，就开始排练了。有些不忍心，在一旁劝说道：“那可不行，这是去宫里表演给陛下和皇后娘娘看的，出不得一丝马虎。你不用管我们，你该忙就忙你的。”武天机作为剧院的负责人，又是白娘子的主角，直接挥挥手示意苏武不用管。原本只是想开个茶馆，偷懒的同时又能打发时间，但是现在上了苏武的贼船，而且还做得有声有色，武天机自然要认真对待，每场演出都不能出一点问题。因为在武天机心中，这不仅影响自己和剧院，更怕的是连累的南海，还有苏武。苏武见说不动，便只能摇摇头离开了。虽然人不常在京师，但是朋友却不少。苏武难得回来一趟，便趁着有时间逐一拜访，并送上一些南海特产，免得大家生疏了。回来的时候也是满载而归。能和苏武交朋友的，自然是人以群分，大家没有什么弯弯绕绕，人都没得说。